Hello，大家好呀！最近又发现了一款非常强大的 AI 聚合工具，可以使用上百款 AI 大模型。语言类的大模型 GPT-5、Cloud4、Gemini 2.5 Pro， 图片类的大模型 DALL-E 3、Flex、千问，这些都是可以使用的。关键是你不需要任何的花费就可以免费试用这些模型。我甚至还在页面上看到了提现的按钮，也就是说，你可能还可以通过这个网站赚点小钱。只是说我暂时还没有看到如何去变现。顺带说一句，欢迎大家关注我的微信公众号，还有添加我的微信号，在这里我会分享一些在 YouTube 上可能来不及做视频的内容，还整理了一些大家可能用得上的搞钱项目教程文档。上面这些资料呢，我都免费提供给大家，有需要的呢可以添加我的微信或者关注公众号自取。回到这期视频的主题，接下来就给大家分享一下吧。我现在就进入到了这个网站的首页，然后这里他也说了，有700多的这个 AI 大模型可以咨询，那我们就点击这里，就可以选择不同的模型，包括这里付费的 Pro 的模型、GPT-5 的，还有 Max 的模型。这些模型在官网上面都是需要付费的，还有其他的一些新增的一些模型，深度思考的这种快速模型，包括这里还有生成图片的模型。我们现在就来测试一下。比如说我现在就用 Pro 模型，然后选择这个 GPT-5 不是最近才刚上的嘛，然后问一个什么问题呢？我就拿我最近刚接的一个单子吧，我接的这个单子是要对一个数据进行 sparse 数据分析，那我们这里就可以上传一下这边的一个截图。然后这里图片都上传上来之后，我们输入提示词，然后这里发送之后呢，它这里就会开始进行分析，它会任意再挑选一个模型去进行一个对比。它现在这里就是挑选的 Gemini 2.5 Flash。Later， 到这里它这个就回答完成了啊，然后可以看到，其实这个 GPT-5 回答的还是更加满足我们需求的，因为我这边写的是要300字，这个粗略估算下来可能就是300字左右吧，可能会比300字少一些。但是这边 Gemini 2.5 生成的，它这个绝对就不止300字了。所以不同的模型，它这里会要求你选择一个你更喜欢的一个模型，我现在就选择这一个。选择完成之后，它这里会要求你选择为什么，填理由，然后再点击这个反馈就可以了。点击反馈之后，它这里会给你赠送一定的这个积分。那我们点击这里划开，也可以看到328的积分啊。左下角这里看到没有？它这个积分就上涨了。那我现在大概知道它这里是如何去变现了。我们这里再测试一下图片之后，我再讲一下这个提现相关的内容吧。我们点击这里，新建一个窗口，然后选择这里的模型，选择这个图片模型，我就选默认的这个千问吧。然后这里输入你的提示词，然后点击发送。它这里其实又会让你挑选，这里是我的千问生成的，然后这里它挑选的是一个 Luma 的模型，然后这2个再选择你觉得更加合适的吧。其实它这边构图更加合理一些，它这个咖啡杯在这个桌子这里其实是有一点瑕疵的。然后再点击这个发送反馈，这里它又会给你赠送一些积分，然后这里就赠送了51的积分。那最后讲一下如何去提现呢？我们点击这个左下角，然后它这里有一个提现的按钮，但是提现它会需要有一定的这个积分要求。那这个积分有哪些获取方式呢？首先第一个就是像它这种回馈嘛，发送反馈，你觉得哪个模型的生成效果更满足你的要求？
这样的发送一些反馈。然后还有一个就是这里，就是邀请好友可以获得积分。不过我现在这里还是没有这个邀请链接的啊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。如果觉得今天的视频有用的话，别忘记点赞、收藏、赞。如果可以订阅一下我的频道，那就更好了。感谢大家的耐心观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